就在刚刚过去的中共所谓的建军日，中共军委副主席范长龙在党刊《求是》杂志上发表文章，文章立即被中国各大媒体转载，引发了外界的关注。他强调，军队要服从党的领导，要抵制军队国家化。评论人士观察范长龙这篇文章的目的，一方面呢是为了巩固新任中共军委主席习近平的地位，同时也警告军中要求军队国家化的官兵，保证军队不出乱子。八月一号发表的范长龙的文章强调，任何情况下都必须听中共的指挥，要把枪杆子永远掌握在忠于党的所谓的可靠的人手中。他还声称要坚决抵制军队非党化、非政治化和军队国家化。美国中文杂志中国事务总编辑伍凡指出，要求抵制军队国家化的问题，中共已经谈了快20年了。在江泽民时代到胡锦涛时代，现在到习近平时代，谈了3代人，军队一茬一茬的换，但是这个思想、这个想法在军队里边一直没有断，因为现在的军队年轻的高学历的人越来越多了。吴凡说，目前这部分军人对比世界各个国家的军队，发现中共军队就是一个党卫军，所以非常不满。另外，当军人退伍后受到共产党欺压的例子层出不穷。近几年来，中国各地频发退伍军人生活得不到保障，因此集体抗议维权事件。因为这些军人，中共的军人，他不是国家的士兵，不是国家的军官，而是共产党的看门狗，他不要你就把他丢掉了。用你的时候就用你，所以他们无论哪一批进来都希望军队国家化，有宪法保证，有法律地位，他们退伍以后可以得到保障的一些生活。吴凡指出，在这种局势下，范长龙还写文章批评这些军人，相信军人们不会买账。吴凡进一步推断，总有一天不是共产党倒台了，就是中共军队发生叛变。7月29号，大陆媒体报道说，习近平到北京军区视察，要求军队要绝对忠诚可靠。对军中的官兵，习近平强调所谓的政治性，要求他们在任何时候、任何情况下都和中央保持高度一致，坚决服从指挥。中国资深法学专家赵远明认为，习近平之所以公开这样说，表明中共军队里已经有人不听话了。习近平担心军中有人会发动政变。范长龙这篇文章主要是为了帮助习近平维护政权，免得军队出乱子。现在呢，在党内也有不同的派别，而且这个中国呢，那个贪腐很严重，这都影响到军队，也影响到习近平对军队的控制。而且呢，最近这个回来案呢，马上就要开审了，就是有很多回来的旧部，过去跟那个回来呢要进行谋反的，他在军队里都有相当的势力。去年，原重庆市公安局局长王立军出逃后，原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与原中央政法委书记周永康等人密谋政变，以及在重庆培植私家军，备有枪支弹药等，被海外媒体大量曝光。7月25号，山东济南中院对薄熙来提起公诉，并以涉嫌受贿、贪污、滥用职权3宗罪来追责。目前，薄案开审在即。赵远明分析，范长龙这篇文章主要是警告薄熙来与党不要轻举妄动，同时也警告那些要求军队国家化的官兵一定要服从中共的领导。